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我是李恒生，星空上班好久冇见啦。大家好。Hello。今日真的很开心，大会请我啦去做今日的表演嘉宾，好多谢他们。我呢大家可能在电视啊或者之前呢都会是听我唱快歌多啦。咁我今次呢听到星光演奏厅，咁就见到有一班嘅管弦乐团，咁啊所以想下都係不如唱首慢歌。咁啊今次係我第一次唱慢歌，献出我嘅第一次送俾你哋，解决。
我的親愛的大師兄，鼓掌。